我有点相信我的观众群里面蛮多人不知道这个东西的，因为可能我这个年龄层的人已经比较不会接触到这些比较 wacky 的，比较不正经的东西，所以那就让我来介绍给大家吧。大家好，我是 Paul， 周一到周五英文一起读。今天要说的是 NNN， 那它拆开来叫做 No Nut November， 其实都有点迟了，因为我应该在11月初就做这个东西的，只是说现在家里还蛮忙的，长辈身体都不太好，所以其实忙到有点很难跟得上一些新闻或之类的，但没关系。十一月中我们还是做做看，那如果可以的话我把它弄成今天晚上的影片，礼拜一的应该可以啦，时间上应该办得到。所以什么是 No Nut November 呢？这个 Nut 难道就坚果类吗？我这个字 NUT 它的确可以是你吃的一些坚果类，没错，例如说 Peanut 就是 PEA 加一个 NUT 嘛，那或者 Chestnut、或者什么其他的，还有什么 Nut Walnut、核桃啦，或者是 Chestnut 是什么有点忘记了，好，无所谓。那在这里的 nut 呢，讲的不是刚刚说的坚果类，而是你的这个，反正就不准靠靠啦。好，我讲的简单一点点，所以 no nut November 就是不可以，不止不可以靠、不可以自慰，就不可以射东西出来。哦，对不起，我讲的好直白哦，所以男生不可以射东西出来，不可以自慰啊，讲这样子。那刚好今天这一集可能会这个，反正我每一集都儿童不宜啦、我都是没有勾选那一个是否给儿童看的、没有这回事，每一集都不是给儿童看的啦。好，所以这边在说的就是这是一个挑战，就像什么冰桶挑战啊或之类的，所以十一月不准对你的生殖器做任何事情OK， 所以我们简单一点叫禁靠月，禁靠十一月，不准靠枪，这样不准撸一管、Alright， 那所以这边一个很短的文章介绍一下它怎么来的。我们今天要介绍的词其实比较重点在于就是你约束自己去做什么事，不要去做什么事情。所以等一下我们看到一个字叫做 abstain， 那都有这个 ain 结尾，下一个字也是有 refrain， 也是 ain 结尾，那这两个字其实蛮像的， refrain 也是禁止不要做什么事， abstain 也是禁止不要做什么事。那我们先从文章里面来看这两个字怎么用好了，这样子。所以 every year on November 1st， 所以从11月1号开始， thousands start No Nut November or NNN triple N as it's also called， which involves abstaining from self pleasure for the whole month、所以很清楚，所以这里的 abstain 就是刚说的禁止，所以这个活动、这个行为、这个挑战 involves abstaining from self pleasure， 所以禁止自己不要做这个自我的安慰、自我的取悦自己 self pleasure， pleasure 就愉快这样子，整个月都要。 So men are not allowed to touch themselves at all， 所以男人呢就完全不被允许来去摸摸自己，那这个也就叫做 bust a nut。 所以我们有几个就是男生靠靠自慰的一个词，最这个正统的叫 masturbate， 所以就读给你听，所以 masturbate 就是自慰，其实男女都一样、masturbate。 那如果单讲男生的话， fap 这个字也是这个大概在二十年内吧，十多年，二十年，这个字有慢慢浮起来，也就是反正就是靠墙。它比较，我觉得这个字好像是个绳状词，但我没有先前做一些什么研究，它听起来像男生在那边靠的时候啪啪啪啪的声音、你说怎么会有啪啪啪啪的声呢？该怎么说呢？不要说了，烦死了。那或许那然后另外一个说法叫 bust a nut， 所以又看到 nut 这个字，好，所以这几个都有自慰的意思，这样子 ，OK。那然后你刚说的，刚前面看到 self pleasure 也是 OK 啦。所以我们看到了 abstain， 可是还有 refrain， 所以我们看一下 refrain 在哪里，下一段就有了啊。刚或许我应该说刚还没念完的地方，说 men aren't allowed to touch themselves at all， 所以完全不可以碰自己 ，also known as bust a nut。And if they are able to refrain for all 30 days of November， they pass the challenge。所以要是11月30天你都能够 refrain 的话呢？你就通过这个挑战跟考验了，这样。所以 refrain 跟 abstain， 我就想到了，那他们的分别到底在什么地方呢？不同点在哪里？既然两个都有禁止的意思，就或者应该讲克制、抑制的意思，抑制自己的意思。所以我也直接找过了这个，先刚已经找过了一些资料，所以我就读给你听。So what is the difference between refrain and abstain? So refrain means to refuse to do something temporarily. 所以 refrain
比较短暂 ，OK， 比较短暂。那 abstain means to refuse to do something because it is bad for you。这只是其中一个解释，等一下还有另外一个，但这个解释我觉得已经不错了。所以 refrain 是暂时的，而 abstain 呢，是因为那个东西很糟，所以你不要去做。例如说 alcohol 或者 drug、或者 sex 这样子。OK， 所以像那个一些神职人员，某些神职人员不可以性交，所以我们就会用 abstain 而不是 refrain 这样子。那 abstain 这个字还有变成名词叫做 abstinence， 我也打给你看在这里。abstinence， 好，发音真的差蛮多的，因为 abstain 是这个 stain 是长的这个 a 的音，那这边变成了 abstinence 这样子。好，那还有另外一个 definition， 再看一下 abstain is used when referring to avoid use of food or any other physical item， whereas refrain is used for avoiding from some particular action。 这个解释我大概也可以接受。所以 abstain 通常是你不要去吃什么啦，或者使用什么东西啦，或之类的，这样叫做 abstain。 不过刚刚讲的 sex 也是就是了。那 refrain 呢，则是躲开某些动作。所以我们就可以在生活中找一些例子，例如说在坐飞机的时候，他们可能跟你说啊，前面可能有点乱流啦，那请大家保留在座位上，不要使用洗手间。你觉得用的是 abstain 还是 refrain？从我们刚刚的角度来看，刚刚的这两个不同的 definition 来看， abstain 多半讲的是一些可能不太好的东西，那而且它是一种戒的概念，戒除的概念，例如说戒烟的戒， OK， 戒色的戒。所以 abstain 这个字用在不要用厕所就太浮夸了一点点， OK。 而且再强调一下， abstain 多半刚刚后面接的是可能对我们不太好的东西，那没有嘛，上厕所哪有不好，所以我们用的是 refrain。所以你会听到那个空服员在他的广播系统上 PA 系统上，他会说We're about to encounter a turbulence, so please refrain from using the lavatory。 所以用的是 refrain 是没有错的， OK。 好，所以这两个词稍微说一下下蛮重要的，我觉得是我们今天的算是一个小重点。然后呢，我们再多看一下一个东西，这个东西就是他有讲到他里面详细的规则，所以我把它放在我的这个的这个标题里面，所以详规则详解给你听哦。好，我们就读它就好了，其实没什么了不起的。所以它的 rule 包括有 you cannot have sex， well of course masturbate， 我刚才说过 or not in any way shape or form。 我们反而要学的这个东西叫做 in any way shape or form， 这个片语很常看得到，就是用任何的方式都不可以。所以任何的方式不就 in any way 就好了吗？可是外国人就会觉得哦，母语人士会觉得 in any way 好像太短了，我们要强调这个东西不是只有 way 这个字而已，我们要把它说的再浮夸一点点，所以后面逗点后加了一个 shape， 所以 in any shape or in any form， form 是格式形态之类的， so in any way shape or form 就变成是一个绕口很多，但是好像听起来有强调性的一个任何方式的一种说法这样子。 OK， 像例如说我不同意你说的话， 我无法用任何方式来同意你说的话，因为我就讨厌你之类的， so I will never agree with your opinion in any way shape or form， 大概就这样子用。 OK， 好，这是一个我觉得这程度上甚至是一种语言癌了，就你明明就可以把一个 in any way 就搞定的一件事情，还要硬多加三个字在后面 shape or form， 随便了，你爽就好。好，所以不能有 sex， 不能 masturbate， 或者不能就靠墙 nut in any way shape or form。 那下面这个事情是允许的，就 watching pornography and having boners are allowed but you can't nut。 所以到底在说什么，所以你看情色的东西 pornography OK， having boners， 所以这个 have boners， boner 是什么， bone 是骨头，可是 boner 就是勃起OK， 因为你的那个地方硬起来像骨头一样了，所以 boner 这个字叫勃起。所以你可以看 A 片，而且你也可以勃起， That's OK， That's allowed。 So watching pornography and having boners are allowed but you cannot， 但是你不能够射就是这样子。 So you're only allowed one wet dream， if you have more than one then consider yourself out。 我觉得这里也蛮搞笑的，所以你可以做春梦，那春梦不叫做 spring dream， 春梦叫做 wet dream， 湿的哦，湿梦，潮湿的湿的那个湿哦，这个字还蛮生动的，我觉得。所以你可以做春梦，
可是你如果他一次这样子，但超过一次的话你就 out。 我搞不懂他说的是一个晚上还是一整个月只能可以做一次。如果今天是一个月一次那也太那个了，可是你如果一直没考考，所以连三天晚上都做春梦，那还是毁了这样子。那下一个说的是 You do not have three strikes, you only have one shot at it. If you miss it, you're out. 所以什么叫 three strikes? 就我们讲的是丑一丑二丑三这样子，或者三次机会这样子。所以你没有什么三次机会的规则哦，你要是打破一次就没了。You only have one shot at it. 所以这个 one shot 就是一次的尝试。OK? Miss it, you're out. 所以没达成就失败了这样。然后呢，如果你真的成功了的话，他这边说的是 If you have passed the month with a total of zero nuts, you're a victor and you shall qualify for Destroy Dick November, December. 我看到这有笑了，所以要是通过这个考试，然后你的确一次都没有 nut 的话，那你就是一个胜利者， you're a victor. 所以 victor 这个字虽然我们知道是个英文名字，可是它也是就是胜利的意思，胜利者，你知道 victory, victory, victory 是胜利的名词，那 victor 也是名词，胜利者。So you are a victor, 那你就可以合格来进行下一步12月的挑战，就是 destroy Dick December, 我觉得蛮好笑，就12月就把你的鸡鸡搞到烂掉吧，所以任意发射吧，大概是我猜是这样的意思。然后他后面加了 not recommended, 并没有建议你这么做。好，所以最后就说 look man,Just don't nut in 30 days. 30天不要靠就是了这样子，不要喷射就是了这样。好，讲到这里大概差不多了，我觉得也够了。我大概最多多补最后一个字，就是像射精这个字 ,ejaculate。不过这个字非常的太官方了一点感觉起来。不学也无所谓啦，说真的。好啦，我是 Paul, 我们下次见。